又有共享脚踏车业者退出了本地市场。陆路交通管理局证实，摩拜已经递交了归还营业执照的申请，当局呢正在同摩拜合作，降低退场对消费者的冲击。摩拜受询时表示，将保留工作团队，直到确保所有的押金和预付的金额退还，以及所有合约兑现为止。记者薛淑慧报道。当局答复本台询问时，证实正在评估摩拜的申请。摩拜也收回了共享个人代步工具营业执照的申请，公众反应不一。哇，就是太用力了，哇，骑来骑去都不快一点。I think it's just the nature of the business model because, you know, the perceived value of these things, it don't allow them to charge so much. 有学者指出，共享脚踏车现有经营模式成本高，回报低。业者为争夺市场，短期内投入大量资源，但实际需求量有限，加上竞争激烈，以致无法长久经营。我觉得更多的凸显的是这个行业或者说这种商业模式的问题，而不是新加坡特有的问题。这些企业刚刚开始的时候，他们有很多的注资，那当这个注资花完了之后，或者说投资者已经不再热衷于给他们继续烧钱的时候，那大家的经营自然就成了问题。也有业者对于财力雄厚的摩拜退出本地市场感到意外，并认为这凸显了各地市场所面对的挑战和需求不同。这也提醒业者必须深入了解个别地区的相关法律条例，才有助持续经营。现存两家业者方面 ，Anywheel 受询时证实，摩拜两周前曾找过他们，提出由 Anywheel 接管部分脚踏车的建议。SG Bike 则表示将继续以新加坡为主要市场。当局强调，一旦申请获得批准，摩拜需按照规定移走所有停放在公共场所的脚踏车，并把押金和预付金额归还给消费者。新传媒新闻记者薛淑慧报道。